老实讲，在核心的本质里面，都会有一点怕老婆凶，对，或者怕老婆比较严厉，嗯，对。但是相对的，我觉得有些时候，如果老婆是一个很平缓的来讨论事情的状态，嗯，我觉得或许给男生一点就是可以放心讲话的可能，嗯，OK， 我觉得可能就会好一些。因为比如说在拍这些过程中，我也会发现就是他们可能平常很多问题不太容易说出口，但今天真的有一个空间，一个时空，然后要开始讨论，然后只要是如果女方比较严厉的，然后男生就可以有点啊，我有点结巴，然后说我是男生，我是男生，对对，我有我的排程，就开始紧张了起来。但相对的，如果是比较温和的谈话的状态，我觉得男生其实心里面会觉得，那我可以再多说一点吗？我可以再多说一点。其实小男生有时候，我觉得心里面都有点像小孩了。我必须承认，因为我自己也是男生嘛。对，其实是还蛮需要那一种，被好好的，就是我有条件可以说出我诚实的话，而不冒犯，不会被责备、惩罚的。对，有时候其实可能也需要一点这个。对，那有时候可能那个关系没有建立起来，就会连想要听女生讲话的力气跟能力都没有了。对，所以我真的觉得婚姻是一个谈话练习。对，我觉得有时候夫妻之间的沟通的障碍，不是真的没有话可以说，或是怎么样，是有很多话要讲，可是对方不是一个好的听众。嗯，比如像我有朋友，他很想要跟他的先生沟通，他也有很多的希望先生可以改善的地方，可是他只要一开口，先生就说，你是对我有什么不满意是不是？你过太爽了。所以之后不管怎么样沟通，结论就是你过太爽了，女生在福中不知福。所以到后来他也不想讲了。对，我觉得因为对方在表达的时候，我很建议大家可以做一个实验，我们可以试试看说，当你的另外一半在讲话的时候，你有多久的时间你可以只是认同他，不说话，或我了解，而不是去给下指导期，你应该怎样怎样，就是他讲定格，表情定格在那里，对，那你的幸福就会定格了。我觉得男生很容易理所当然，对，会就在生活中理所当然。例如，就是譬如说，给你吃理所当然。好，吃饭，好，就是老婆煮嘛，吃完饭，最多就是把东西帮忙放到厨房就走了，然后洗衣机放下去，好，一起可以一起放嘛，挂衣服谁挂？对，就是拖地谁拖，然后小孩子的功课谁看，然后小孩子的接上下学谁接。我觉得很多很多所有的小细节，包含要去看父母啊什么的，很多很多的小细节，我觉得男性有一点点容易理所当然，觉得啊，就是这是女生要做的事。对，所以如果合约要改的话，我会改我自己这边的。哇，就是我有点想调这个，因为我自己都会觉得有点怪怪的。